自制小型砂带打磨机，砂带宽度3公分，操作台然后平台都可以上下调节，拆换砂带非常方便。无级变速，0到9000转任意调节，正转反转开关，测试一下，非常静音的。然后这里还可以安装磨刀定角器，专业磨刀、剪刀都是可以的。